为了鼓励大众支持视障按摩服务，花莲县政府从三月起推出消费满额抽大奖，民众只要到指定的25家视障按摩据点，消费满400元就可以获得抽奖券一张。九月底前登录抽奖资讯，就有机会抽中 Dyson 吹风机、Switch 游戏机以及全联礼券等丰富奖品，鼓励民众用行动来支持。前往视障按摩据点还能抽奖。花莲县府社会处为协助县内视障者稳定就业，促进包容且永续的经济成长，让每个人都有一份好工作，特别办理挺视障按摩行销活动。活动分别在慈济医院、门诺医院及花莲医院3家按摩小站及22处私人视障按摩据点进行，消费满400元立即可参加抽奖，并将透过大型活动结合免费按摩体验，让民众增加与视障者对话认识的机会。办这个活动是第二年了，去年那个算蛮成功。今年这个客人也都说不错，反正抽奖有抽到就好啊，没有抽到也没有关系。但是他没有抽到，他这还附一个方案，就是说你来消费5次，然后就有可以抵价400块的券。所以他不只是抽奖而已，他等于说你常来按摩的人，就等于通前面的人都通通有，就是都是会都是有奖嘛。那我们这个活动的目的是为了要协助我们县内的视障按摩师，可以让民众更贴近他们的一个视障按摩的一个手法跟精神，然后可以透过这样一个活动的推广，让民众可以跟视障按摩师就是有更近距离的一个接触。那甚至透过这样的一个行销活动，我们也鼓励视障按摩师可以多去跟客人分享他们在视障按摩的这个部分的相关的一些经验跟心得，那或是跟客人学习做一些互动的部分。我们总共目前是在县内的3家医院有按摩小站，那分别是慈济医院、门诺医院跟卫福部花莲医院都有我们的按摩小站，那是由16位按摩师在这边轮流排班。好，那一般的门诊时间，民众如果刚好有到医院去做相关的一个门诊或者是相关的一个服务的话，其实都欢迎到我们的按摩小站来做这样的一个体验的活动。那另外其实县内还有22家的按摩据点，那按摩据点其实就是分散在主要是在花莲市跟吉安乡的部分。那我们县府的网站上面其实也都有公告相关的一个按摩据点的一个位置。自3月起至9月底，民众到指定视障按摩据点消费满400元，扫描 QR Code 登录基本资料，就有机会抽丰富好礼。活动分两梯次抽奖，将于6月4日及10月4日抽出幸运得主。社会处强调，按摩不仅可活络筋骨、舒压解劳，对视障朋友就业更具有正面实质鼓励。欢迎民众一起用行动力挺视障按摩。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